浩，27岁，天津人，天津城市职业学院物流管理专业大专。现场的各位观众和12位 boss， 大家好，我叫强浩，天津人，今年27岁，毕业于天津城市职业学院物流管理专业。2009年毕业以后，一直从事的婚纱摄影工作，后来自己也是创业。今天来到非你莫属这平台，希望能找到一份销售公关策划类的岗位，谢谢。哎，郑老师，你好，乔浩。哎，你好，你好。27是吧？哎，对。哪年毕业的？09年。怎么想起去婚纱摄影了呢？因为自己家里边有一个就是亲戚，然后我一个表姐夫，自己做了一个工作室。工作室？对。你就去帮忙去了？然后从大学一毕业就开始，我就招聘，然后这个销售，然后广告的策划，然后广告的推广，然后接待客户。那你走了为什么呢？干呗。因为在那儿，我觉得第一可能是我是他弟弟 可能一直把我当成孩子去看待吧。然后第二呢，我是想出来就是学到更多的东西。之后去干嘛了？一年以后有这么2个月的时间嘛，我去帮一个朋友的影楼去，帮他去做了，就还是去另外一个影楼。哎，对对对对对。那11年几月又离开的？11年算是5月份吧。5月份，对。11年5月之后又干嘛了？5月份，然后我就自己，就是你又弄了个影楼。对 对, 对，自己做了一下。啊，你离开你姐夫的影楼，去离朋友的影楼。对，然后自己又做了一影楼，对，是吧？还是婚纱啊？对啊，干这个干到什么时候啊？干到今年年初吧。那接着干呀。由于种种原因吧，没有做下去，倒了，关闭了。对，关闭了。那怎么又想出来找工作了？你结婚了吗？没有没有没有。那你现在是和爸妈在一块住还是？没有，在北京自己。在北京和女朋友，和女朋友，你是不是待的这4个月，最后把你女朋友给待烦了？他没明说，但是我看着有一点。女朋友一回家一大活人在那儿，一回家一大活人在那儿，一回家一个大活人在那儿。对对 对, 对，早晨人家出门上班，一睁眼一大活人在那儿，一睁眼一大活人在那儿。现在是不是他在养你？现在是不是他在养你？可以这么说。其实我觉得这点不是说等稍等，你有点钱吧？还哎有点，你这也能活。你那2年有点钱吧？也能活，有点积蓄吧？也能活着，就是能活着吧。你说身高多少？186，1米86，一大小伙子，是吧？对，说任何事儿都那么拖泥带水啊？好吧，算吧，可以吧？也行吧，差不多吧，能活？什么算能活？反正就是。能活。咱有点爷们样行不行？行行吧。行。所以你告诉我，你女朋友是你追的吧？是你主动的？对对对对对。来告诉我方法，唤起你的自信。是这样的，因为我是在就是我自己做公司那一年，然后呢有一次出去玩，然后在唱歌的地方，然后我在大厅坐着，然后他的一个同事，然后觉得他想管我要电话，然后结果他的同事不好意思，然后呢结果他过来管我要电话了，他过来，然后我就给他，然后就认识了，然后呢我不太喜欢那个女孩，然后我喜欢她，然后我就在短信啊电话呀联系一下，就在一块儿了。就是相当于你现在的女朋友挖了自己姐妹的墙角。小伙子完全没想到，一上场就跟他聊的是跟女朋友之间的这个事儿，有点被打懵了，乱了阵脚了。我觉得现在这个平台是我找工作的一个平台，然后呢，大家看到了我的。在聊就是聊我女朋友啊和我女朋友这种东西，其实我是不愿意行把这话题转接上。行，其实我觉得少刚说的这是对的。这个事儿吧，一个男人追女孩都不主动，别的事儿可能不见了。这样啊，咱不聊那个事儿了，那好吧，怪我。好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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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错了。好嘞，好嘞。那小乔，这样，小乔，我说你对了，我错了，你说？好嘞。也不全是吧，我也错了一半，因为我觉得您也是有目的的。
我有什么目的、啊、您也是希望能通过就是我怎么追我女朋友的这个事情，然后发掘我身上的一些优点和缺点。优点？嗯，我没想发掘你的缺点，好不好？其实你找的是活动策划类的，对吗？对，也可以这么说，对吧？那我觉得不用问你创业的问题了，显然创业失败了，也不打算短期内再创业了。那你找工作做活动策划，你做了很多婚纱类的，其实这是比较单一的一种诉求。你能不能借鉴一下你以前做活动策划的一些经验？你觉得我去一个公司做活动策划，我有哪些优势？好，首先我要分析我在我要做广告或者然后就是在这个活动策划要在哪儿展现啊，在哪儿展现。然后呢，我还要分析我的竞争对手，就是他们的广告策划都是什么样的。我分析这个市场可能分析的比较还好，嗯，市场调研做得好。对，我因为我最早是在我第一家就是服务的那个工作室的时候，我当时的工作状态就是每天晚上睡觉之前，脑子里边想的是公司的业绩和公司的一些东西，然后早上睁开眼睛的那一刹那，想的还是这些东西。然后呢？根据你这个回答，我稍微给你点建议啊。嗯。就首先，我觉得活动策划其实最重要的是创意，这个创意可能需要一些个性上的特质，包括我们一直想挖掘你身上主动性啊，有爆发力的点。但我其实建议你的第二考虑是销售，可能和你刚才描述的这种用心啊、惦记啊相关性更大一点。你下面可以在这两方面的能力去综合体现。好，谢谢各位的提示。来，现在我们先做初始判断哈。第一印象，小伙子第一印象，干净利索啊，挺好的。来，十二位去或者留，选择。小勇离开，这又走了。好的，不错，两位离开，十位留下来，天生我有才。来，周老师建议。你好，乔浩。哎，你好。我建议第一点，你一定要有自信，拿出那种男人的自信。我觉得你现在像个小男孩，就好像好等着我们去呵护。职场里不需要男孩，需要真正的是男性，好吧？这第一点，可以吗？好。我跟你说，周老师，你说这点特别好，他就是因为高。我要是划了他吧，有点够不着。他要是矮一点，我就老有一种冲动，说乖，没事别着急啊。对对，就这样子，我好着急哦。是的，是的。那第二个还有一个就是、你的总结能力要加强，不能隔靴搔痒，一定要一针见血。好的，这两点提供给你，好吗？好，谢谢谢谢周老师，谢谢。来，再见。平常我灭灯是非常快的一个人，就是一般的情况下不给别人留灯。按道理你这个灯我也不应该留，为什么呢？你是一个比较闷的人，但是呢，我就在观察的时候，我觉得有一个非常好的优点，你创过业死过，就是你创过业如果没死过，我可能不留灯，就因为你创业死掉了，我来留灯。那我后面就留给你的一个观察，就是你后面不闷的东西，阳刚的东西，因为其实你这个死跟你的策划有关系，但是恰恰因为你前面策划失败，而导致你这一次要上来去应聘策划，我看你亮点的部分。好，这样啊，现在就还是你的那个。重新把它做起来，看你怎么做。稍稍给他一点资金，10万，够了，够了吧？怎么做？一二三，怎么做？来，第一，我要在观察整个这个百度的平台上的所有的客户，他的活动，包括他的价位，包括他的整个这个内容，我要把它全部整理出来，然后呢，找到我自己的产品的这个定位，然后呢，第二呢，我要建立好我的销售团队。啊，我的销售团队如果人够，第一个花多少钱？第二个花多少钱？第一件事儿，如果是找设计公司，或者就是我自己出策划啊，自己出这活动策划，然后找设计公司，可能不到1000块钱吧。第二个花多少钱？第二我要去建立这个销售团队啊，销售团队的话，可能需要2到4个人，最好分成2组，有竞争的这个模式，然后呢，让他们做好每天的百度来的客户咨询的登记。还剩下7万块钱，7万块钱打算干什么？用在百度推广上，或者说我用在网络推广上，然后呢，能让它充足的再去运转。你知道微信、微博是可以做成这些很好的传播策划的吗？我也总结过微博推广，但是不太适合于我们这种规模的公司。为什么不适合？我在微博上看到很多婚纱影楼在里面做策划。是，确实是，但是找到他们的亮点。可是老杜他是启动期啊，我觉得他说的微博是成本最
低的传播人，最好炒作一个事件，并把策划完成的一个很好。但是他的出发点，他只不过想找一个即时性更强。你们俩先不说，听听他的分析，你就说这个资金不够，为什么？哪里不够？那我先不回答那个微博那个问题啊。资金不足，那我可能去找他大众点评啊，因为在我认为我们这行业现在有效的网络平台，可能大众点评啊，五五 BBS。然后还有这个百度，其他的可能就是有效果，肯定是有，但是不可能带来多好的效果。我告诉你结果吧，你这么样的一个构思，你的企业还是一个字，是，因为你更多的生命线是依赖于竞价，依赖于推广。确实是，但是而你恰恰你身上今天来应聘的策划两个字，在到现在我没看到，你求职的是策划，你依赖的是那些竞价和推广。竞价推广要你干什么？我有钱在上面花就是了。好，来来，这样对杜老师，你没有觉得其实乔浩同学就是企图心其实不是很强，他总以为可以轻易就成功，他把一切都想的要哎对对，万事俱备我就可以成功，如果这样的话人人都可以。各位老板是这样，我们不断的在挖他那个失败的所谓的创业经验，对他未来在企业中可能没有太大的帮助。第一个，他没有这样的企图心，他没有这样想法再去创业了。第二个，他也没有太多的公关跟策划能力。我倒是觉得，我想问问他，第一，他的薪资要求是不是很高，或者还是一般？大概多少？月薪大于等于？我转行的话，5000。5000就是底薪5000，那各位老板你们可以评估一下，如果你有这样合适的职务，我觉得比如说策划助理啊或者什么，假如他喜欢，或者是销售也都是可以的。如果你没有这样的职务，也不用再去挖了。你想做销售吗？可以做。其实你的销售能力也许还行，然后你的外形啊谈吐啊可能别人也容易跟你接触。你但是做销售底薪是没有5000的，你愿意接受？我觉得咱们今天这些老板特八卦呀，就是八卦没完没了。其实这小伙子不是说他因为长得帅哈，86年的小孩是创业了，失败了又怎么样？总比他60岁创业失败强吧？你说他才20几岁，再失败个5次8次又怎么样呢？对，对吧？我觉得咱们真的，他其实此时此刻就从我观察他，他绝对现在不想创业。但是你们说他5年8年以后想不想创业，其实他自己也不知道啊，没准儿。他现在就想找一工作，5000块给他一职位，咱能给咱就给，不能给就灭灯，让他走。说的太好了，来吧，职位，我太同意了，哈哈。张刚老师啊，彻底擦好了之后，然后咱们以那个精神的状态啊，来看大家第二轮去或者留。选择离开。小庄还在吗？在哈。言简意赅说职位，来，伊利诺伊。我给他的职位是店长助理。店长助理。对。优胜教育。加盟事业部的市场部的一个活动专员。来，咖啡之一。物流供应管理。好的，58同城。乔，我给你提供的是天津运营中心的在线服务部的销售顾问。来，亿多国际。我给你提供职位呢是亿多国际这边的业务拓展部，那么负责天津和北京两区域一个直营和加盟业务。好的，金山网络副社长。职位呢，我们那个其实有电商的销售，就是我们有个流量很大的导航站，我们去年的销售团队大概在10个人的规模上完成了2个多亿的销售。好，就是我们电商的网址销售。来，迈尔广告，静薇。哎，你好，乔浩，我给你提供的职位是销售总监助理，我觉得你未来是可以自己去带销售团队的人。好，来，小庄，新航道。我给你的职位是搜索引擎的推广，也是，其实我是看，我就觉得你不错，我觉得你台上的表现非常好的。来，小乔，认真思考，走上前去，把6盏灯关掉。再见，庄。啊，再见，王威。再见，邓东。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再见，宇峰。如果有其他职位，其实是可以的。我了解。再见，陈浩。还要再关1盏灯。
想好吗？再见，富盛。不好意思，确实。多么有意思的电视节目啊！美女剩下来两位男老板，现在剩下来的是两位女老板，谈钱不伤感情。我给他5000加提成。5000加提成，好的，谢谢。我的薪资可能比小燕姐这边要低一点，我给你暂时是4500，但是我觉得我们可能薪资提高的速度会跟你的学习能力会可能更快一点。虽然你把我灯灭了，但是我给你个建议啊，行业很重要，我只能得罪了，那个选尽量新的一些行业，对你的发展更好。就可能他们俩哪个算新呢？建议是不是要更偏向于互联网的营销方式啊？不是，家具每个都是新的，他不卖二手，店面那个。这个方式其实我觉得对于乔浩来讲，无论是5000还是4500是一个 level 的。但是他的你关键要考虑的可能不是这个问题，一定要知道行业对你真的很重要。好，不说了啊。其实呢，今天小伙子扛压扛得挺好。1986年出生，啊，又那么内心又那么幼稚，啊，又那么没有企图心。认真思考，然后告诉我们，你的选择是伊利诺伊。还是卖儿广告，还是选择跟二位说谢谢你们俩，再见。我选择卖儿广告。谢谢。